好，各位大家好，我们第二阶段来了。刚才第一阶段谈的就是那个第一次我们分享这个 tag 的一些思考。如果你没有听到的话，你可以再回到那个第一支的影片去了解哈。那第二阶段当然就是刚才讲的就是我从美国的消防员朋友那边所拿到了一些资料，那现在就跟大家分享，因为我们想说这个东西怎么样在生活上派上用场。我们先从public safety，也就是这个公共安全的部分来分享。那当然之后会讲到更生活面的东西，因为我觉得在军警消的部分，在台湾可能警跟消是大家比较会碰到的人，那他们的故事跟他们的经验也比较容易理解，因为跟大家的生活息息相关啊。在台湾，比如说夏天爬山，你就常常会看到新闻，比如说消防员搜救的体系所遇到的一些问题嘛啊，那当然我们就看一下实际在用这个美国各州在用 tech 他们是怎么用的，OK。所以呢，以这份简报来讲，你可以看到在这一章的时候，就是下一章这个2024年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黄色就是有用 tech 的每一个州有不同的政府单位跟机关，那黄色的时候就在2024年的时候有用的，你可以看很多是灰色哦。我们看下一章，下一章你可以看到就是在2025年，所有美国各州，包含这个阿拉斯加跟夏威夷州，所有的州的政府都至少有一个政府机关已经在用 tag 了所以它成长的非常快速嘛，几乎大家都在用了，这也是为什么这些会议跟相关的讨论就非常非常多极多，可是通常都是在这些比较对台湾来讲比较陌生的圈子里面那我们就把它知识抓出来分享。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说，那当然它为什么会drive 驱使这个普及性跟普及度这么快成长，重大的原因都还是灾害。我们遇到灾害的时候，不管你是灾民或者是要去驰援救灾的团体，都会遇到问题。那对美国来讲的话呢，就是这个是前一阵子很有名的例子，我有点忘记哪几年，那时候我印象非常清楚，就是在北卡淹水淹很久，就是明明台风是从佛罗里达州这边加勒比海上去的，那你也知道美国州跟州之间可能相关的法令不一样，所以去救援的团体，当遇到这种飓风的时候，你气象预报是从佛罗里达州上来，大家觉得应该是那边会下大雨啊，会淹掉啊，就后来一直淹到北卡去，所以造成北卡的灾损远远高这张图远远高于所有，比如说登陆的佛罗里达州或者扫过的佛罗里达州。这张图你可以看到，佛罗里达州大概是3个 billion 嘛，就是是130亿，但是在北卡它所影响到的是590亿，这个非常非常可怕对，明明不是在这个，所以变成说他们那时候这几个州因为一起受害跟受难，变成各州之间的单位都要协调跟工作，而且联邦层级的单位也会下来。因为如果灾害只发生在一个州，比如说灾害只发生在我们讲，比如说只发生在光防灾，当然不太就是一个大型的火灾只发生在一个地方，那通常当地的消防队如果够强，或搜救队伍够强，医护团队够强，地区责任医院够强，就那边就好了。但是当你到一个灾难的境况太严重的时候呢，你就要跨县市的支援，在美国这边就是跨联邦的支援，所以大家你想想看，那个光要了解现况，谁在哪里，谁的责任区是哪里，怎么划分，记录这些救灾的过程，回报，你想想看有多麻烦、多复杂。尤其是当你进去灾区的时候，你看到的状况是这样子。所以呢，这个就是同一个地点，左边有房子有车，右边什么都不见了。好，这个所有的基础设施、管线、电信、水电，通通完蛋自来水，这个就有点像是那个丹纳斯台风打到台南的时候，变成说你连灾区的讯息都出不来，然后台南西北地区，你因为电信基地台，因为电力没有了，倒了坏了1300多台吧，所以20万个人就没有通讯这个就非常非常的麻烦。
那 ATAC 当然可以离线做很多很多的事情，这时候就帮上用场了，因为你可以看你的队友之间，在美国乡间，因为本来很多地方就没有足够很好的电信的讯号没有3G，没有4G、5G，有时候更不用想，所以他们本来离线或者用 mesh 方式来作业，或是透过卫星通讯辅助来作业传输资料，就比台湾成熟很多因为台湾是高度管制的产业嘛在电信和卫星通讯的部分，所以这时候 ATAC 就派上用场了。你可以看以这个来讲的话，当然就是右边这张就是你看实际的灾区，你可以看到从佛罗里达州上来到乔治亚，再上去到南卡，然后到北卡，这个真的是整个上面这个延伸不知道多少公里对不对？这上千公里这太可怕了所以就派上用场了嘛。那因为它的本身是一个大的平台，所以它很多的它有城市的接口，它的通讯的协定，它不能叫通讯的协定了，它的城市的这个 protocol 这个也互通的，open data 也可以互通的，所以呢那时候就派上用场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一些实际的使用的状况所以这个是它为什么在它的 adoption 渗透率会这么高了。那另外一个，这个是第二个例子我觉得跟台湾的例子也生活也越来越接近了这个是美国这个郡叫做 Coconino County Coconino County， 它的 Search and Rescue Team， 那这个 county 是全美第2大的郡，它的面积48000平方公里，台湾36000平方公里，但是它的trained volunteer 就是它义消了，你把它想的是义消，搜救了义消，它只有100人，所以你看只有100人要 cover 这么广的区域，而且它不是平原，它有 Mountain Rescue Association。你看下面这张图，它的山岳最高的海拔到3800米，基本上跟雪山一样了。所以变成说，你这些人你要怎么有效的分配、互通有无、移动、通讯、指挥管理等等这个变成需要仰赖很多科技，你不能只仰赖人，你只仰赖人像台湾就是反正那个科技的运用比较，虽然是科技大国啦，但科技这方面运用说实在还是蛮弱的啦。那他们必须要仰赖科技来提高效率节省时间这非常非常重要。所以像这个就是很明显的，你看到右边这个就是 tag 的图，包含你的路径、山路的大家相对的位置，然后你的身份识别，你是什么单位，这个都很清楚。你的呼号就有点像你的名字 call sign 嘛，就是都会标注在这个tag 的终端，可能是 A tag， 在美国大概60%是用 I tag， 就是他们这些人因为 iPhone 在美国的渗透率比较高，市场渗透率比较高那森林大火，你想想看，光森林大火，你看到这个火，你要报它烧的范围，请问你要怎么报？你在现场，你报的方式，另外一端听的人懂吗？你要怎么画这个东西？那它事实上是可以用 ATAC 这样子的这个 app， 你可以在上面就开始作业了，或者是你有一些用空拍的方式，今天当然没有要跟大家交流空拍机啦，但是你可以用空拍去做一些测绘，去标定一些失火的范围，森林大火的范围，然后可能需要开防火巷的范围，这些就可以透过城市的推播，那在地面上的团队就根据自己的角色就可以收到需要知道的讯息你想想看，你这个东西要用 Line 多笨？如果你要用无线电，你在哪里？你现在看到什么东西都很难回报无线电当然是语音的，就是无线电有它极高的价值，但是当在森林大火这个 scenario 的时候呢，这个 ATAC 就派上用场了，就强到乱七八糟了而且呢，刚才讲说，一刚开始我们在 onboarding， 就是说，如果你没有受过训练，因为这些人已经受过训练了，当你没有受过训练的时候，你可能安装 ATAC 之后呢，你可能要先设定找地图包，
然后呢，其实光找地图包，很多人就这段就过不去了。所以他后来在 ATAC 就是 AFRL 那边也让大家可以很快的利用扫 QR code 就把一些设定档直接吃进去吃到你的手机里面去，推到你的手机里面去这样节省大家很多上机的时间。就是他会根据每次的任务会有一个，它可能是资料包或地图包，那这会根据每次的任务所而不同。那你任务结束呢，你也可以从它把你的手机清掉，那就让你的手机比较干净，你不会看到之前的东西嘛？因为你负责的区域就是这一块，比如说这个镇，那这个镇可能天天都会发生火灾，对不对？你不想现在看到上一次的火灾的状况，因为跟这次没无关，它会拖累你手机的运算的速度。好，所以这种及时更新，只抓自己需要的地方来更新，是非常重要的功能。那当你像刚才讲的，你没有 cell phone service 的时候呢，它就可以做很多的东西嘛，就会有卫星通讯，那卫星通讯你就可能要跟一些伺服器终端、中介软体去处理很多东西然后呢，当然像现在这个台湾就很普及的，有 Garmin InReaches 嘛，你可以去租，你可以去买，跟中华电信只有中华电信，或者说像那个台湾现在很那个相对主流的这个玩 Mesh，那当然 Mesh 也有比较成熟的产品，就是无脑的产品 Gotena 所以你就可以团队之间大家有 Gotena 的 device，你就可以互相配对，互相通讯，你就可以叫做 off grid 的去通讯了，就是不需要电信网络，不需要卫星网络，你们之间还是可以传一些东西互相通联等等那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蛮有启发的，因为在台湾你可能在登山，除了郊山之外，有些点并没有那个电信公司会去贴那个嘛，他会去测量嘛，然后实际测说这边到底能不能把一些位置送回去。那你有这个ATAC 这样，你看它下面的地图，它有一些路径，然后跟大家走过的，然后不同的呼号、不同的身份，等等那你在对留守人来讲，对登山人来讲，对你要回报如果真的不幸出了什么事情，要回报给搜救团体打119，就会比现在准确很多。但是大家的流程可能都需要适应一下，都因为需要改变的，这个需要一点点训练时间，甚至是硬体、软体的投资好，所以等等等等，你可以看到，最重要的是这个可能对于一般非搜救援的团体比较无关，就是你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最后你回来的时候呢，你还是要写很多的报告。那因为毕竟 ATAC 很多都把电子化处理了嘛，所以它可以自动产生一些报告的格式，让你回去不用填这种透明度有好有坏啦，这个当然在系统设计上要斟酌一下，有些是法规所必要，你必须要填的，或是表单那种格式。可是，在 Coconino County，他们把这个东西大量的自动化，所以大家不用回去已经累得要死了，要清装备，要洗装备，对不对？甚至要跟那个家属联系等等之类的还要回去办公室窝在那里写报告可能就自动产生一个比较快的标准的版本，然后这个版本就可以看怎么样就开始后送或是那个平送给不同需要资料的单位那你想想看，这样子的功能虽然它是在救援体系里面会发生，你想想看有没有你在生活的场景里面会需要这样子就是喜欢户外活动的应该都会记录吧，对不对？那你记录这么多呢，如果可以帮你自动记录呢，转成那个漂亮的格式，那不是很好吗？那当然它也要必要的投资啦，比如说这边就有一个叫 Node-RED 的中介的程式跟软体，这就跟一般人比较没有关系了OK，好，那我们继续再下来我们已经第二个 video 已经15分钟了我们不要超过40分钟，那大家就睡着了那接下来当然是另外一个加州加州的一个消防队 Corona 的郡的消防队，他在不对，对，他是加州OK 好，然后呢，这个他们在使用，因为他们很早很早，相对来讲，他就是在使用tag 的生态圈，所以我觉得也可以给大家，我觉得这张图还蛮好的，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因为他在6年的经验，他把它分成4个阶段，就像我们都可以理解的，左边是爬、走，接下来走，然后跑，然后再飞。那现在台湾很多台 A 台其实一下子就跑到最右边去了，就是飞无人机。
我觉得对大部分人来讲，虽然它是国家要推动的政策跟产业，可是无人机你可能一年飞不到10个小时，你一辈子可能飞不到累积时数不到1个小时。你要因为你没有无人机借不到，你就不去用它吗？搞不好你的生活的形态、你的兴趣根本不需要用到无人机。啊，无人机有其他专业的团体、专业的人、有兴趣的人去用，那你就可以用它需要的部分，比如说最左边叫 Tracking Dismounted Resources，就是呢资源的追踪，这个很重要嘛。啊，那第二个当然来讲的话，就是包含了开始你会要制图，因为图它不是单纯的一个平面的，图可以有很多属性跟图层跟标记，它是一个重大的关键的领域的专业的知识跟很深厚的产业，通常大家会忽略的哈。所以光在制图啊、分享啊，然后那个什么样的人需要用什么样的图，什么样的兴趣需要看什么样的图，这个就可以搞很久啊。那到第三阶段跑就是开始做一些外挂程式，因为你可能本来有很多的系统，你需要跟 ATAG 的或者 Tag 的 server 做接啊，你就可以用外挂的方式把它接进来，让大家只开一个 app 就可以做很多事情啊。比如说很简单的，这可能有人外挂程式已经开发好了啊。那 ATAG 也内建了，就是台湾有很多路口摄影机，有时候你去那个地方或者去山区有一些路口摄影机嘛，那这些路口摄影机它不管是农业部的现在叫林保署吧，或者是交通部公路总局的，或者是水资环境管理单位的环保署的那个等等，如果它所产生的 video feed 的格式是你可以吃进来的，那你在你的 ATAG 的 map 上点那个影像的那个标记，你就可以直接叫那个影像出来了啊。那这样不是很好吗？对不对？你就不用再去开网页再去找，然后去官方网站去找。这个其实在第二跟第三阶段都可以做得到哈。那当然以 Coconino 的话，他们还有对空域做追踪，因为他们去搜救，他们去侦查、去测绘，是拍拍风景，会有空域的问题，你无人机会有空域的问题，所以他要知道现在有哪些飞机在飞，包含直升机，包含不同的无人机、不同的单位。那有些你要申请临时的，比如说你飞比较大的定义的，你要有临时跟 FAA 美国的 FAA 申请临时的空域的飞行许可嘛？那你自然而然你需要在其实就可以在 A 台这张图就跟你讲，它可以在 ATAG 里面用这个追踪飞行器的 ADS-B，就是 Aircraft Tracking，就可以看到附近有哪些飞机在飞了。这个你不觉得超级棒吗？对不对哈？这个就是 ATAG 的威力啊。那这个就是刚才讲的，就是直接看某个地方，比如说登山步道那边刚好有一个摄影机，那你看影像，然后就看大火的状态。那其实它是黑白的，但是它更新的速度够快一幅一幅这样更新它的 frame FPS frame per second 够快，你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了吧就做初判。那54这个跟大家比较没关系55这就看到消防车在哪里这都在里面。56我觉得这跟生活也很有关系，因为他们常常要进去做紧急反应，比如说他们有个 CRG 就是 Critical Response Group， 有点像紧急反应的小组。那你进到建筑物里面，你还没有进去之前，通常会先跟建筑物的可能是管委会或者是管理单位或是物业单位去要这个建筑物的这个，我突然忘记中文怎么讲它的结构图啦或者说它这个比较像结构图了。那所以你从这边就可以看到，就是说，哎，我记得还没有进到这个建筑物进去之前呢，我就知道它有 A B C D E F G 4条通道，每条通道有哪些隔间，隔间的样子跟出入口是什么。那这个东西也可以用图层或者是资料化的图层，或者是它是一张图去叠在本来的卫星空拍图的上面，因为这是好几张图嘛。那对于你要进去现场的人，你要标记、标注，拟定路线、撤退，甚至是要做紧急应变，哪边发生重大的事情，你要量测等等都非常方便所以他说他们现在就已经大概是这样子的状态的嘛。那当然后面就有一些他们分享的
的用无人机来追踪看火，然后及时把影像吃进来 ATAC，喂进来 ATAC，然后像森林大火化这个 perimeter 就是大概是哪些范围，然后车在哪里，你想想看，这个都在一个 app 都可以看得到，然后不是每个人都需要看到所有的事情，它可以分群组、分权限，分角色等等的，那你可以贡献资料，这个资料可以同时间 push 给你所有的 team member 知道啊，然后当然还有其他更多，这都在 ATAC 里面。好，那这个基本上就分享到这里了。那就是对于这份这个 State of Tech in Public Safety 就分享到这里。那你只要想想看，我们现在总结一下哦，就是这个东西在什么样的状况之下，就是它有几个功能非常好，这个就是追踪物资的追踪啊，asset 的追踪，物资可以是人啊，可以是物，可以是补给点啊，你这样想想就好像户外活动都可以用得上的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在生活当中呢，你说你要天天用不合理，但是在比如说你出去玩，车队出去玩，大家要互相追踪，知道在哪里，好，这个事情 ATAC 就可以派上来用场，而且非常好用。比如说以前我们会大家一起骑车出去嘛，那现在骑车出去都是大家就是开一个 Line 的群组，然后互相报在哪里。你在 ATAC 里面，对不起，你 ATAC 你还不用下载整套的 ATAC 的 app，你只要下载一个 Tag Tracker，它就是一个追踪程式，所以你这几个人就负责追踪。但是有人他可能是管理者，在远端有伺服器，不管他那伺服器是怎么生出来的，那就有权限的人就可以用这个，比如说陆队长或是压陆队的陆队长在最后面的压队的，就可以追踪大家的状况。自行车也可以用，对不对？那所以呢，我觉得在生活上什么样可以派上用场，就是户外运动，骑自行车、跑步啊、小组出去互相追踪过年出去玩等等的。那这些使用的情节要怎么样去把它创造出来呢？那当然这边就要卖一下广告了哈。我们之后会每个月的第2周的星期二推出一个系列活动，叫 Tactical Tuesday，就是目前前2个月都会在2月10号跟3月10号都在大安森林公园。那当然就是做一些 rocking 负重步行、负重行军的一些动作把一些要训练的课表切的比较细嘛那他有他的专业度在，但是他是 free 的，所以欢迎大家来玩。但是会准备一些 ATAC 的东西，让大家开始有体会，就是你即使在那边绕圈圈呢，你也可以看到跟玩到一些不一样的地方，你就被动，你不要很主动积极的去玩，因为它就是追踪而已。你是从这一步开始，然后呢，我会在那边，所以呢，大家对这个东西有什么样有兴趣的，就可以，我们可以互相走完之后交流，因为这个不是要大家操的要死要活啦。那我觉得这样的机会比较难得，我们透过这样一次又一次的机会，让这个事情可以在户外生活跟户外活动派上用场。那这个频率比较高，那频率比较低的当然就是紧急应变，所以比如说你可能又遇到一些灾害，你必须要到现场去看你的身份的不同。如果你是志工，那志工怎么样搭起一个合理的ATAC 的很快起一个系统，起一个结构，让你相关的人可以互相工作呢？这个因为你平常就有用过了，所以你前面那些时间几个小时的训练你就可以省掉，你就可以比较专心的知道后面你要怎么来规划这个事情。那我们再一起走走看，试试看吧，好不好？OK，那我们今天的这个分享就到这里为止喽，谢谢喽，好，拜拜。